不是每个人都天赋异禀，或者顺风顺水。成为一个嘻哈歌手，真的没那么容易。别怕特立独行，更别怕做少数派。走别人的路，是对生活的妥协。率性而活，那才有意思。嘻哈的定义里面没有上流下流，张扬收敛都无所谓。年轻人干嘛顾忌那么多？如果你也想改变，这个夏天，请跟我一起，一起证明中国有嘻哈。不闻嘴，不装，不认输。